荣作被拍到帮女友放狗，吉田荣作平日多到女友寓所约会。现年49岁，日本90年代红星吉田荣作日前宣布同36岁女星内山里明发展相差13年情侣关系，两人去年合演 TBS 警匪剧确证一拍即合，于今年4月开始交往。据最新一期杂志女性自身报道，两人多数会与女方寓所约会，展开半同居关系。于上月底，吉田被目睹驾车与内山一同返回女方寓所过夜，直至翌日早上，就见到吉田一身便服带同女友爱犬到附近公园散步。当日吉田同狗狗系公园大约散步左一个小时就离开，然后吉田约于中午时分再驾车返回自己寓所出发工作。精选余文，细晒余果 http://fb.com/appledail。耶客余文乐陪你走遍全球追星，即刻余果 FB 专页。